今天是一年一度的平安夜啊，明天就是圣诞节了。这用我们中国话来讲说，今天应该是属于老外的什么年30，对，明天就初一啊。咱们这个氛围的话呢是越来越浓了。明天可能是一个非常非常忙的一天。今天的圣诞款都给大家准备了好几款，一个是我们的雪宝，然后呢梦龙圣诞树，这一款叫做星夜童话，看到没有？有个小王子。用一句话证明你看过这个动画，欢迎评论区留下来留言。然后这个卖完了，这个没了啊，意料之中啊。那明天这个会多做一点。今天的话呢，属于说小试牛刀，重头戏在25号。今天我们主要是